台南市警察局第4分局发现最近上侪的是毒品以及诈骗案件，不法人士会利用社区大楼来隐藏，并且利用保全来掩护，成为犯罪温床。而这几冬来，安平大楼社区愈来愈多，因此台南市警察局第4分局举办座谈会，会中将对这的犯罪形态，甲大家如何判断以及预防。台南市政府警察局第4分局根据辖内治安状况，在今天邀请辖内184处社区大楼主委、总干事齐聚一堂，针对社区警政再出发的核心工作，如何促进警民合作，强化为民服务，进而提升侦防能量，举办座谈会。我们希望藉由今天的座谈会，能够落实社区的掌握，让我们警局同仁能够落实查访工作。那进而主动关怀社区，深耕警民互信。会中除了宣导反毒、诈骗等犯罪手法，警方也借此机会推广脸书、赖群组等有线通报管道，加强警民连线。会后也听取各社区大楼的反应，以及进行意见交流，进一步提升社区家园的环境。我想社区民院遇到最大的问题，就在于他们的出租户的管理部分。因为大家在住在这个社区，都希望有个好的安居的环境。那我们会全力以赴，跟社区的大楼做好联系的工作，将社区里面不法的分子或是不安定的因子，我们也给它排除。警政署在今年推出社区警政再出发，第4分局局长王志雄表示，借着派出所的加强巡视，以及结合社区大楼管委会，相信在警民合作之下，会当有效保护家的安全，和安平成为上好的社区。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。